大家好，这期我们来学习这款酒杯玫瑰花，非常的简单，而且很漂亮。我这朵呢是需要准备两种颜色的线哦，主体色呢我用的是白色的，然后配色就在最后一圈的时候加上这个粉色的。如果你们不喜欢这种配色的玫瑰花的话，你们就勾这种纯色的也可以，反正勾法都是一样的。接下来我们开始。我还是勾配色的，就拿个黄色的来配吧。这种线呢是蚕丝蛋白绒，钩针呢我用1.0毫米的。我们呢首先勾小花瓣啊，小花瓣呢要勾4片，环形，在这个圈里面勾6个短针。如果你们不想这样环形的话，我们可以这样做，勾2个变质针，一个、两个，倒回第一针里面，这里勾6个短针啊，在这个针目里面勾6个短针，两个、三、四、五。六，然后跟第一针引八，一个锁针。接下来第二圈的钩法是每针加针，钩出12个短针。第二圈每针加针，大家自己完成。第二圈加针勾完之后，然后跟第一针引八，立一个锁针。每一圈引八之后呢，都要立一个锁针。接下来第三圈，隔一加一，先勾一个短针，在引八的针目里面勾的啊。然后下一针呢是加针。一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就是隔一加一，把第三圈勾完。第三圈隔一加一勾完之后，这圈呢总共是18个短针，然后我们跟第一针引八。接下来第四圈，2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隔二加一。在第三个针目里面加针啊，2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第四圈勾完24针，大家自己完成。第四圈我已经勾完了，接下来第五圈隔三加一，先勾3个短针。下一针是加针啊，好，隔三加一之后，第六圈呢是隔四加一，第五圈隔三加一就是30针，然后第六圈隔四加一，36针，大家把这两圈完成。第六圈勾完到最后这里了，我们开始换线，钩针穿入第一针。这样，换上你们自己喜欢的颜色哦，把线勾过来。这个白色的线我们还是这样放在这上面。好，这样引拔过来之后呢，立一个锁针。这个线我们可以剪断了。然后还是在同一针目，
勾第一个短针，在引拔的这个针目。第七圈的方法呢，就是先勾八个短针，刚刚勾了一个了啊，两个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这里面这个白线呢，我们一直压到这里来。七、八，大家把针目数对啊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好，八个短针之后，下一针是一个短针的加针。接着勾六组的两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一个短针。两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这是第一组啊，两个短针，一个加针的，大家就按照这个方法勾完六组。六组勾完之后，接下来后面这里是九个短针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，然后跟第一针引拔。立三个变指针，二、三，然后还是在引拔的这个针目勾一个长针，再立一个锁针，断线。这个线呢，我们不需要留太长，留一点点就可以，把它拉出来。我们勾这里呢，是组装的时候。绑在花杆上面的，起到一个固定的作用啊。这样的一个小花瓣我们就完成了。大家呢勾四个啊，四片这样的小花瓣。然后大花瓣的方法呢，跟这个小花瓣第一圈到第七圈这里是一模一样，只是第七圈的时候我们不用换线。大家呢也把它勾到第七圈。然后大花瓣的最后一圈换线的话，我再跟大家讲一下，你们自己完成啊。大花瓣第七圈勾完之后，我们钩针穿入第一针这里换线啊。第八圈是开始换线的。勾这个玫瑰花的时候，我们换线是这样换的。如果是平时勾的话，我们就在后面这里勾一个未完成的短针，然后换线的。然后这样勾一个引拔之后，在同一个针目里面先勾一个短针，把白色的线也给它剪掉。第八圈呢是先勾九个短针，然后第十个针目里面是一个加针，勾九个短针啊，一个了。这九个短针呢，大家自己完成一下。九个短针勾完之后，这里是加针，上一圈的这个地方是加针，然后我们这里也是一样的加针。其实我们勾这里的话都不用错开加针哦，都是每一圈都是这样加针，按顺序加针就可以了。然后加针的时候呢，它是每一圈加针都是在同一行这样子。
好，这里九个短针，一个加针之后，然后中间这里呢也是勾六组的，这里是三个短针，一个加针，六组啊，一个短针，两个，三个，然后这里是加针，然后又是三个短针。一个加针，勾完六组之后，最后这里剩下的也是九个短针，大家自己完成啊。这样呢，我们的花瓣就勾完了啊。大花瓣勾三片，小花瓣是勾四片。你们把它完成之后，然后我们就勾花托。